由中国海南省政府和中国国家文物局主办的海上丝绸之路文化遗产保护论坛12月9号在海南海口市举行。东南亚国家和非洲肯尼亚及中国沿海省市区代表就海上丝绸之路文化遗产保护工作展开深入探讨。论坛上，嘉宾围绕环南海各国与地区的水下文化遗产保护、历史上的对外贸易与文化交流等话题展开探讨。当前中国正积极申报海上丝绸之路为世界文化遗产，代表们认为海南在其中扮演重要的角色。海上丝绸之路呢，那海南岛呢，它是重要的必经之路，那么它也是一个重要的节点之地，留下了大量的海洋文化遗产。比如说伊斯兰的墓葬群，说明了我们在宋元时期就和阿拉伯半岛的阿拉伯商人之间有很多贸易往来。海南管辖的南海岛屿礁盘等浅水域共发现136处水下文化遗存，数量居全国之冠。采集到的文物标本涵盖从五代到清朝，建设东盟海上丝绸之路文化遗产馆。保护海上丝绸之路文化遗产的目的是要更大程度地激活海上丝绸之路沿线地区潜在的文化旅游价值。论坛发布了第二届海上丝绸之路文化遗产保护论坛倡议书，倡议相关国家和地区共同推进海上丝绸之路水下文化遗产的保护工作，加强海上丝绸之路文化机构和学术团体的交流合作，共同抵制和防范非法占有水下文物的行为，实现海上丝绸之路文化遗产保护论坛的机制化。倡议书还确定，海上丝绸之路文化遗产保护论坛每2年举办一次，位置常设海南。东盟卫视 MGTV、三沙卫视、中国海南海口联合报道。